还有这家我是伟哥，我们今天来看这个体验湖和正湖那个方木兰有什么做了什么改变嘛啊？就是正湖的，我们看一下它的技能，它是打下地板就直接一块黑的啊。二技能是这样的，我的二技能感觉这个罩啊，就是换了那个保护罩比较薄了嘛，看出去不是很亮。那我们打完看一下效果啊，打完这个我们看一下体验湖的。我切到体验湖去看一下。技能它现在点放完之后还多了一些红那个粉红的点对吧？那个正湖是没有啊。然后二技能，二技能这个保护罩好像更大一点啊，更亮一些对吧？而且放完释放之后，周围都会有那个粉红的标记啊。然后就是第二技能就做了这些改变吧啊，其他大招好像还是一样的，没什么变化啊。就是二技能感觉更亮啊，更炫，更酷炫一些吧。就是你那个现在正湖的那个不一样一些。效果啊，就是更新了体验湖更新的一些东西啊，然后中间的地图也是不一样啊，这边是绿色，它那边有点偏白了。它换低技能和低下的时候，就只有地方是黑的啊，没有加一些红点点啊。我加不加那红点点也无所谓的，反正技能伤害是没什么变化啊，都是一样的。也就是变得会漂亮一些吧，增加了一些花哨啊，这一下两下第三下第三下一样的啊，就是二技能会变得漂亮一点。